右侧最大块地呢，就是祈福新村最后发展的一块商业地块，看到很多施工的设备都已经进场。这里整个的社区呢，称之为金山谷社区。好，我们就到这个艺库里面来转转。等一会儿呢，我们也到宜家商店门口去经过一下。这就是宜家啊，你看这种蓝黄相间的，就完全是瑞典这个国家的一种颜色，跟他们的国旗颜色非常的相像。这个右侧的围墙里面呢，都是金山学校的校园啊，觉得这片校园还是蛮大的。大家好，今天天气好像稍稍的暖和了一点点啊，冷了2-3天，不知道到春节之前气温还是会有大的变化啊。我记得哪一年忘了，有一年过春节的时候穿短袖，但今年不知道会不会出现这样的极端的天气。现在呢，我打算从学院路这边骑出祈福新村，然后呢到周边随意的去骑一下车，活动一下身体而已了。再一次经过学院路的祈福英语实验学校，这几天有一个新闻，就番禺这边呢，很快就要引进第一家省实中学的一个小学到初中的一个新学校吧，也就是说把广州的一个知名的教育品牌引入到番禺。那它在哪里呢？它就在市广路边上，敏捷地产开发的一个新楼盘里面。而且呢，这个新的学校把祈福的居民排除在外，也就是说祈福因为已经有了很多的学校，据说有3家是公办的学校，或者说跟公立学校一样的收费吧，已经不缺教育资源。当然了，这种引进名校边上建一些大家认可的设施啊等等，都是发展商他和政府一起的安排，或者呢就是他的一种卖楼的宣传的口径，也是给卖房的人的一个理由吧，大概都是这样子的。所以呢，对于某一些住在祈福村里面又想要享受公立的这种优质的教育资源来讲呢，感觉心里会有些不爽吧。这个也是没有办法的事。那不管怎么说呢，这些都是开发商的一些基本套路。祈福新村从无到有，这个几十年来走过的路呢，基本上是跟政府的体系保持距离，包括教育都是由自己来建学校自己招生，并且不但需要满足这个屋村的扩大，带来更多的适龄的儿童的需要，所以办了越来越多的学校。那第二呢，就是自己办医疗，因为从小到大所有人都需要医疗的保健，也要有看病的地方，所以祈福学校、祈福的医院都是村民的一种保障和生活的资源。现在呢，我已经来到了祈福新村旧区的大门口了，现在准备从这边过马路。
今天呢，我不想去远了啊，就想到周边的马路上去骑会儿车。那我想了一想呢，还是去东一路那边转转啊，因为前段时间呢，就听到一个消息，说宜家这家瑞典的家具公司在中国到了2月初呢，将要关闭7家商场啊，就是卖家具的商场。然后其中一家呢，就在我们生活的周围啊，也就是在东一路义库里面。有一回我们也好奇想去看一看，结果呢，闻风而来的村民们啊，就想着可以去摊一些便宜货，道路围得水泄不通啊，根本没有办法进到里面，那只能就放弃了。这几天呢，我们看网上有人在说，基本上这个店里的东西都已经处理得七七八八了，所剩无几了，因为过不了2个礼拜呢，这个店就将要彻底关门了。今天反正骑着车嘛，就到它的边上去走走，看看目前是一个什么状况啊。但是我们骑着小车应该也没法进到它商店里面去吧，只是到它跟前去打卡转一圈。现在呢，我从祈福新村骑出来了，已经来到了市广路这条大马路上了。然后边上呢就是市广路地铁站啊，有了这个地铁站呢，这边确确实实给祈福村民和周围的居民呢带来了方便。那我看这个交通中心楼下都开了不少的小店，虽然这座大楼里面的好多层基本上还是空着的状态。右侧最大块地呢，就是祈福新村最后发展的一块商业地块，看到很多施工的设备都已经进场。有一栋楼呢，大概以每个礼拜1层这样的速度再往上起，相信过个1-2年，这边呢就会形成另一片商业地带。而且听说呢，第4期的地铁规划有一条26号线和3号线并行的南北地铁将在市广路设站。如果真的这样的话呢，这边恐怕就真的是从乡村变成城镇了。原本马路右侧的4S店啊，应该是路虎，现在我看看有很多中国的品牌，就这种电车的品牌也入驻了。再过来呢，就是潘郡机动车检测站。如果你这个车超过10年的话呢，每年就要进行年检啊，比较麻烦。所以老百姓呢就在呼吁说，最好取消这种年检，因为它这种暴力检测对车的伤害实际上很大。好了，我已经来到了东一路路口了，准备在这边呢走到东一路去了。好，现在呢我横过市广路啊，就向前面的东一路骑过去。这片呢现在已经高楼林立了，但是在我们搬来祈福新村生活之前呢，这里其实啥也没有，真的就是在这个10-20年里面建起来的。而且不仅是建了一些住宅区居民的住所大楼，同样呢这边的环境也整备得不错啊，而且边上也建了很多的这种商业、学校，大概还有一些小型的医疗机构之类的。所以这个地方呢，真的发生的变化是非常大的。但是
因为它在偏于广州城区的地方，所以相对来讲，这边的生活，尤其是这种房子的负担呢，还不是那么重。就普通人还是边边角都可以够得到的地方。但是我觉得这种地方恰恰是普通老百姓啊，就是中产、普通的这种阶层的人呢，比较能够安居乐业的地方。这条东一路啊，我看马路的左侧里面呢，都是一些低密度的别墅、连体别墅这样的房子，但是在它的周边呢，起的高楼住宅是越来越多了。马路的右侧呢是加拿大子女学校，这是一家国际学校啊，它的名字叫广州加拿大外籍人员子女学校。这边也不仅有学校，还有一片小的商业街区。牌子写着宜家家居，就往左侧转进去。我从前面再去兜一兜吧，等一会儿再去宜家边上走走。这里整个的社区呢，称之为金山谷社区，是由招商银行招商地产吧，应该招商局底下的企业来开发的。我就感觉这边的商业中心呢，跟蛇口海上世界起的那种有天地比较独栋的这种商业地带呢，非常的像。当然规模要小很多。原本应该是非常不错的一种商业模式，就非常亲近周围的居民。但是呢，总觉得这里生意不是很好。而这个商业中心里面呢，它就是一个创意园区，叫艺库，也就是现在我往里面骑的地方，金山谷创意一街就这条道路。你看这边其实都是一栋栋的办公楼，当然都可以做商业的用途的。好，我们就到这个艺库里面来转转。等一会儿呢，我们也到宜家商店门口去经过一下。有一段时间没来了，大家可以跟着我的镜头来看看这个招商地产发展的艺库商业街区，也是一个创业园区吧。它目前的情况是怎么样的？对面有一个5星级养老机构不知道谁给它评的，广州番禺国际康复颐养中心。现在这种养老院是越来越多了，确实也是因应中国在人口老化急速的发展这么一个过程当中迫切的一种需要。这里还有一个阿斯顿公寓，现在成了华美国际乐子会所。中国人拥有一老一小的这种需求是非常强烈的。现在呢，转过来就已经到了宜家的正门了。宜家前面呢是有一大块的草坪，现在也被利用了给大家搭帐篷、亲子活动的地方。这就是宜家你看这种蓝黄相间的，就完全是
瑞典这个国家的一种颜色，跟他们的国旗颜色非常的相像。宜家呢，以前不仅仅是一个卖家具的地方，就你可以到宜家里面随意的去坐坐，哪怕什么也不买，你也可以在他的餐厅吃一个饭。然后呢，它也有比较便宜的冰淇淋，就当年是很便宜，后来也升过几次价了。好，现在呢，我来到了宜家这家大的家具超市的跟前的这一块大草坪边上来转一转。我们在这个草坪骑行一圈吧。根据资料显示到目前为止呢，宜家在中国有41家实体店，但是这一下就要关掉7家，确实也是够狠的，所以他们也感觉到经营受到很大的压力。那么番禺这个宜家关掉以后，这个那么大的卖场将来到底怎么办？他们也用不了我们来操心，但是确确实实呢，也是一个问题。据说呢，有人说这个大的卖场是宜家自己自有的一个商铺，不知道是他买下来的还是长期做下来的，所以接下来要引进什么样的商业，大家也是拭目以待啊。这个宜家外面呢就是金山大道了，而且呢是有广台高速公路通过，所以这个地方的交通呢其实非常方便。再往这转过来，前面呢就有出入口，上下星光快速。如果不堵车的话呢，去天惠也就是不到半个小时吧。这样的一个，我觉得已经是非常方便的地方。但是现在消费降级你像这种亲子活动大家更多的是采用不花钱的方式，就是一家人在草地上搭了帐篷玩一下，就算完事了。其实我觉得这个易发商业街区还有这个创意园区应该是站的位置很不错，而且环境呢也搞得不错，它也有自成一体的商业就一般的需求在园区里面无论是工作还是生活的人都是很容易满足自己的需要。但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地方一直好像不温不火，不知道具体到底挣钱还是亏钱。你看这个地方其实开辟了很多的像公园一样的这种绿化带，觉得应该也是建得相当不错的。这边同样有很多孩子在这边玩耍。这种郊区的大盘大的住宅区呢，都有很多的这种绿化的空间。那么小朋友呢，是最开心有这样的天地可以玩耍。貌似这些独栋的商业大楼呢，都应该有人租了，已经在开展各种各样的业务了。
这边离起屋新村很近，其实就是一街之隔，骑个单车应该不用10分钟就可以到这里了。这个里面真的还蛮大的，不仅有这些商店啊，更多的是办公的区域。我看这个里面停了几台房车，如果说在这边上班的话，真的每天晚上在这边休息，太节省时间了。今天天气很好啊，不冷不热的，吹着脸上的风也不是很凉，但骑起来呢又不会出汗啊，真的非常适合这种休闲式的骑行。从这些房子上面的号码来看啊，这个里面啊一栋栋的这种商业的房子应该有个100来栋吧。这边呢有一个小湖啊，可以到它边上去走走。好久也没来了，这个湖里的水好像并不是很多，而且好像没有什么活力的感觉啊。但我记得它当时刚修好的时候啊，是非常漂亮、非常灵动的，所以一旦疏于管理呢，很多好东西也保持不了。那不管怎么说呢，在这样的一个区域啊，它是商业和居住公用的一个区域，有这么一个小湖啊，周围的人还是可以经常来散散步、小憩一下，我觉得也是好过没有吧。到这边呢，已经掉头了，我看不少人把共享单车骑到了里面。这边有个平台，我们到平台上去站一站啊。你看啊，左侧这边呢都是一些商业或者是办公用品的这种房子，但是你看这个湖的另外一侧，都是一些高楼公寓，就普通人住的一些住宅。这个之间呢，就有了这么一个小湖。虽然现在湖水很浅啊，湖面上啥也没有。但是比起以前啊，这边纯粹就是一块烂地，那现在的发展还是相当不错的。好，这就离开了衣库啊，我们骑到外面去。右侧呢，就是利用这些住宅大楼下面的这些群楼啊，有一些商业用途的这种商店、
餐饮啊、超市等等，这个基本上都是中国的一种特色。中国城区基本上就是商住分的，它跟西方的这种概念还是有很大的区别。但是图的就是就近可以采购生活物品，得到各种服务啊，就图方便。但是要牺牲的就是一种环境啊，就是一种纯住宅的环境。我怎么知道他就？现在呢，我从东义路啊，准备骑到前面的四广路，骑回祈福新生区。这条街道呢，还是我非常喜欢骑行的，尤其是这样的天气，不冷不热，在树荫底下，就这么缓缓的骑行，感觉特别放松。左侧有一个文艺学校，那个剧院还挂着郭兰英的名字，叫郭兰英剧院。在金山谷花园边上呢，就是金山谷学校了。这个应该也是一个公办的学校。前面呢就是四广路了，就在这个街角呢有一栋公寓。就中国一般而言，这种公寓就是商住两用的，也就是说呢，它除了有居住的一定的功能以外，主要还是商业用途。但是它用的水电啊，往往就是比纯住宅的这些居民付的要多一些，大概这样子的。但是呢，你就可以开各种各样的公司，进行商业活动。这个右侧的围墙里面呢，都是金山学校的校园啊。觉得这片校园还是蛮大的，而且它牺牲了大马路边上啊发展商业的大好机会，就给到一个学校作为校园，我觉得这个决策还是不容易的。这里停的助动车明显的就多了，是因为前面就是有。现在呢，骑过四广路的地铁 A 出口，我们的前面横过马路就回到祈福新村里面了。好了，现在呢，我已经从四广路回到了祈福新村了。在东义路啊，骑行以前，尤其是义库商业街里面，包括宜家在内的很多的商业，这看来都并不怎么样啊。有些还在努力支撑，苦苦死撑，但是
也有的一些已经做出决断，但是到了大马路上呢，你就会发现又在到处起楼各种楼盘打着各种各样的优惠广告或者呢就是有什么省一级的学校在边上有医疗保障交通方便等等这样的噱头来吸引大家买房。这个自从调控房价到现在有的人说房价已经跌去了50%，甚至有些地方可能50%都不止。就辉煌一时的房地产业呢，这个6、7年以来简直就是进入寒冬。但是面对出口已经到了极限那怎么能够拉动经济？我相信地方政府比上面的更高层次的政府部门更加着急。但凡只要有一点可能还是老调重弹，发展房地产业因为这个可以直接促进就业，可以拉动经济，盘活很多周边的上下游的产业。这个对地方政府来讲太有吸引力了。但是对于普通老百姓来讲呢，如果说房地产价值这个上升的预期大家看不到的话，我相信更多人肯定是观望的。所以房地产呢，它一定是需要有一种金融属性的界定，并且在一定的情况底下呢，它是默认大家在投资当中的盈亏，就你赚也是你的，亏也是你的，不应该随意的去打压，因为这是一种市场经济的产物。但是对于那些买不起房的人，真正的有困难的人群呢，政府还是要推动更多的廉租房。那我觉得这个应该才是应该要做的。那么你推动廉租房的资金从何而来呢？就是从房地产商还有广大的老百姓购买房子的交易的这种税费里面得到那我觉得这个才是一种良性的循环。至于有钱人他的房价哪怕涨到天上去，对国家来讲没有什么坏处。最关键问题你就是要管控普通老百姓生活不容易的那个层面这才是国家的责任。好了，我们已经回到了祈福冰松会前面学院路那边呢，我就回家去了。今天趁着好天气就在这边随意的骑行一下。一个是因为听到宜家关门的消息，到他跟前去稍稍的去看了一下。那更主要的呢，也是好久没有走中一路了，到中一路呢去逛逛也是炒炒冷饭吧，让自己的骑行呢多少有一些新奇感现在已经骑进了学院路，我们就打算在这边结束我们今天周边的骑行闲逛，也跟大家随意的聊聊说说话我觉得从个人来讲也是一种骑行的乐趣。那如果是住在周边的或者是曾经在这边生活过的人们呢，也可以看看这个祈福新村边上的一些街区的变化。那我觉得可能也会勾起大家的一些回忆因为确确实实有不少人是看着我的视频在底下留言，就勾起了他以前曾经在这边居住过的一些美好的回忆。尤其是我做的这个祈福
英语实验学校里面走出去的学生，现在呢应该是世界各地到处都有。希望这些孩子们呢能够看到我的视频，能够了解他们当年学习生活过的一个旧的屋村，现在已经变得有点陈旧了，但是里面的生活的这种环境啊，还是依然如旧，感觉呢还是相当不错。但是这个30多年呢，这个村民们呢，相信也是新进来的、搬走的，换了一茬又一茬了。但不管怎么说呢，住在起伏生活的村民，同时呢，也包括那些曾经在起伏新村住过，但是现在已经去到别的地方生活的人们，大家生活开心，注重健康，适当的锻炼，多一些生活的情趣，然后呢，立足当下，能够以后过得越来越好。谢谢大家的陪伴，谢谢大家的跟随和观赏，我们改日事行再见了，拜拜。